台北县就业服务中心在今年度最后一场联合征才活动，11月19号在台北县政府举办。9点多才开始的征才活动，在7点多就已经有人到现场等候，希望在过年前找到一份好工作。台北县本年度最后一场联合征才活动，一大早就吸引了许多求职者，年龄层从二十几岁到五六十岁都有。像这位七年级的年轻人，就因为制造业第四季景气不佳的关系，只好在年底前被迫转行。像您今天为什么会想说用这样的方式来求职呢？因为我原本从事的机械业的，好像目前好像都没什么职缺，所以就刚好看到，就跑过来面试看看。同样是制造业的这位蔡小姐，因为原先工作的工厂迁往大陆，从今年七月开始待业至今，但由于年龄的关系，求职之路并不顺利。那你今天来有没有看到什么特别觉得适合你的？适合的没有，都可以试一试，看说人家对方要不要我们而已啊。因为他们也是在筛选，你知道他们都选那个年轻的啊，这样子啊，我们是没限制，只要有人要就好了。台北县就业服务中心表示，由于大环境景气不佳，中高龄失业以及大专以上失业率今年都比以往来得高，因此各地就服站也都积极办理媒合的工作。刚好媒合成功大概都三成多那个比率，对，那因为我们都后续还会再做一个追踪的部分，那追踪出来大概都会有大概四成的一个比率的就是媒合成功。这场征才活动总共有25家厂商释放出350个职缺，就不再呼吁有意求职的民众可以就近到各地服务台洽询。TVB 新闻沈仲林美惠北县采访报道。